孩子们，大轮来了，准备好了，兄弟们，抄家伙！孩子们，给我压上去！大轮一到，开船张水星！赶快去外面看清情况，千万不让土匪上了火车，保护司机安全。我们大家集体掩护你，快去！是，走。哎，这个任务交给我。张鑫，好。孩子们，有共军，给我打！任务。闹不好啊，碰上个西汉物件，咱们就把它带上，去见那个侯专员，咱们也算是有个觐见礼呀。这回二当家倒是言之有理。来之前我推过一卦，易出行，易用兵，南火克西金，大轮西来，财源滚滚，三爷又要添财进宝啦！快让他让铁锅，铁锅招呼。开进！师傅，走！该火乱朝前，别让土匪靠近火车头。是啊，集中火力打土马。王立队，上！不好了，上车顶了！上去！我操！打不着，拽着我！来，呀！
嘿，师傅，师傅，师奥利森，奥利森，司机和司徒师傅都中弹受伤了。你说什么我听不到。火车司机遇难，快去救援！你去开火车。好，长腿，掩护我。好。来验证，火车停了，快点。问题不大。我在这儿，送你们回家。别下火！孩子们，大轮要跑，给我拦住！走了走，我掩护你，把这些车给卸了。好。金属榴弹，好，我拦你。不好，有人要炸轨道！不好，导火线被点燃了！孩子们，先别管大轮了，先把脱了钩的2节车厢给我打开。崽子们，看看有没有军火。